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记忆占卜频道。他对你接下来的计划是什么呢？所用的牌卡是日常女巫塔罗，配上浪漫天使指引卡、大自然区域神谕卡还有字卡，总共有3个选项，都是不一样形状与颜色的厨师帽。假如现在的你想庆祝你们之间的感情，为对方做菜，当下的你会选择用哪个选项的厨师帽呢？选好了的话，可以直接点击现在已经准备好了的时间轴。这次要测主题是他对你接下来的计划是什么哦。Hello， 可以选到第一组，感谢你的到来。这次要这么的主题是他对你接下来的计划是什么呢？抽神谕牌卡一起来看。你要问的这个人，他对你接下来有什么计划呢？抽一张主题牌卡，可以选到第一组的你，一起来看，他对你接下来的计划是什么？好了，这个人呢，他想要呢，就是介绍更多的朋友让你认识，让你也是融入他的朋友圈哦。他要让更多人可以知道你就是他选择了的另一半哦，他要公告给更多人知道你们是一对的。他会保持乐观的去看待你们之间的感情哦。接下来他不再有那么多的怀疑之心。如果你们之间过去有过节的话，他已经有计划了，就是想要跟你重新再来哦，不再计较过去所发生过的一切，甚至他可能有想要与你组织家庭、生小孩哦。可以选到第一组，他对你接下来的计划。以主题牌卡来看呢，这个人他想要你融入他的生活圈哦，他要介绍更多他的亲朋好友，让你能够认识的，让大家都知道你们就是一对哦。他已经确认了你们的关系，已经想要公开了。然后呢，他会以一个乐观的心态去看待一切，不再那么的怀疑，不再那么的三心两意了。如果你们过去有过节的话，他打算就是去原谅你，并且呢，让一切可以重新再来，要不再跟你计较过去的事情。他会从过去的事情学习，然后呢，就是做更好的自己去呈现给你哦。这个人对你是认真的，真的想要与你有一个未来哦，有打算生小孩，有这个计划哦。看塔罗怎么说，给选到第一组。他对你接下来的计划还有哪些呢？看塔罗有什么补充？这个人呢，他已经为你就是伤脑筋，就是发现了没有你，他是无法好好过他的日子的。他对你的思念特别多，他发现他不能没有你哦。他觉得你们的感情是值得被祝福的，是值得庆祝的一份姻缘哦。好多人都很看好你们，他身边的亲朋好友都很喜欢你哦。再看。他呢，想要就是让更多人可以见证你们的关系，想要公开哦。有结婚的想法，就是想要跟你组织家庭，有一个稳定的将来，开始有为这个将来做计划打算了。他可能如果过去有什么做的不够好的地方，他有打算的去找你，去向你认错，去向你说个对不起。并且他会改变他那个悲观的想法哦，他会变得更乐观起来的去看待你们的感情。过去如果给你一些指责的话，他现在已经知道对你的指控都是错的，所以想要你原谅他。这个人真心的认为呢，你是一个可以一起过日子的对象哦，你是一个可信的人，你跟他的想法都好接近。所以呢，无论现在有多黑暗，甚至已经分手失联了，他还是抱有希望的去相信你们的美好将来还是可以实现的，很乐观的看待你们关系哦。他觉得你就是那么的魅力无法挡，他离不开你，他忘不了你。你是一个好大的诱惑，无法让他静下心来去过他的日子哦。每当与你相聚，他都如痴如醉的，很陶醉。所以他想要一直都能够留在你的身边，天天都能够见到你，你就是他认定了的恋人哦。不管他是否已经表达给你知道，但他心中很肯定，他已经选择了你。
给选到第一组，他对你接下来的计划，他想要确认关系，给你知道他已经认定你了，选择了你，这一辈子就是要跟你在一起。因为每当跟你相处的时光都特别的甜蜜哦，你是一个很有魅力的一个存在，令他要离也离不开的。所以就算你们现在有多恶劣都好，起了争执、分手了、断联了，他还是抱有希望的去相信你们的将来还是可行的。跟你在一起，他看到未来哦。他觉得你们感情是行得通的，只要大家可以合作的话，没什么是克服不了、解决不了哦。他宁愿跟你一起争吵，他也不想要一个人度过他的日子哦。他宁愿跟你过苦日子，他也不想要过一个单人的那个幸福就单人的富裕生活。所以呢，这个人他觉得这个感情对他而言实在太重要了，他可以为了你舍弃他的一切。而且呢，他身边的亲朋好友呢，对你的口碑还蛮不错的。如果他曾经介绍他的朋友给你认识，他们都觉得你是一个很不错的对象哦，一直有在他的耳边去夸你，去说你的优点的。所以这个人呢，他真的觉得呢，要娶或嫁的一个对象呢，你就是最适合的人选了。他要让更多人可以见证你们美好的感情哦，要走向未来，走向一个幸福、稳定、丰盛的一个将来哦。如果你们过去真的有过节的话，他想要向你认错，他知错了，他知道后悔了。看字卡怎么说，给选到第一组。这个人有什么话要对你说呢？一起来看字卡。他有什么话想说？他需要一点时间独处的时光，给他一点空间。他知道你就是他的另一半了，他已经选择了你哦。不再犹豫了，他是愿意的，为你赴汤蹈火、两肋插刀，他都愿意的。有时候呢，你最想要的人，也许就是因为就是会令你最烦恼的人哦。所以这个人他是很清楚明白的，他就是因为爱你，他才会那么的烦恼，而这个烦恼是幸福的烦恼哦，好想要跟你环游世界，想要与你有更多快乐的时光。他正在等待着你，让他知道你对他的感觉是怎么样哦。他不敢先就是向你表达的，他想要先知道你对他的感觉是怎么样。他好想念你哦，尤其是你的声音，你说话的声音。他最近都一直有梦见你哦，好想念你。他知道你们之间的这个就是缘分，这是正缘，不是开玩笑的。给选到第一组字卡来看呢，他说现在的他需要一点独处时光哦，但请记得你在他心中一直有位置，他已经认定你就是他要的另一半了。为了你付出一切，他都愿意的，他是超级的愿意为你做一切的事情。他想要说，亲爱的，如果你觉得他会添加烦恼给你，那也是一个幸福的烦恼哦，他愿意接受这个幸福的烦恼，他宁愿呢跟你一起，也不想要自己平淡的过单人的生活。他想要跟你环游世界，他有这个计划哦，将来一定要跟你有更多欢乐的时光，一起去看这个世界。他在等待着你去表达哦，他其实早就已经认定你，早就已经对你有一个真的感觉了，但他迟迟都没有说，是因为你还没有让他知道你对他是怎么样哦。他想要先清楚你对他怎么样，他才敢去向你表达。他心里清楚，你们就是正缘，这就是真实的感情哦，真实的一个上天安排的姻缘。他好想念你，最近都有梦见你哦，尤其是你的声音的，喜欢听你说话。接着我们看给选到第一组，面对这种情况，有什么建议供你参考呢？抽3张一起来看，有什么建议呢？好了，这一张牌卡是要你把你的注意力放在美好的一面哦，别一直只是看在丑陋的一面，要看到美好的。大家每一件事情它都有两面哦，为什么你一定要把注意力放在不好的一面呢？所以呢，多一点的去看好的一面哦，不管是对人对事都好。再看，还有让你自己闪闪发亮吧，给对方清楚知道你在想什么，你要的是什么，别再隐藏自己了。再看。让一切变得简单哦。还有呢，对方需要你的鼓励与支持哦。如果你要他接近你，那么你就给出一个热情的笑容，让他就是更容易的、更放松的可以向你前进哦。
好啦，这就是给选到第一组的牌卡分析，希望对你所帮助，希望你喜欢。看有什么祝福语呢？祝你一直能够保持开朗快乐的心态，还有就是天天都过好的日子，享受每一天。谢谢收看，我们下部影片见。如果喜欢，请不要忘了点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有留言哦，拜拜。Hello， 给选到第二组，感谢你的到来。这家照的主题是他对你接下来的计划是什么呢？抽神谕牌卡一起来看。你要问的这个人，他对你接下来有哪些计划呢？抽一张主题牌卡给选到第二组的你，一起来看一下他对你接下来的计划是什么。好了，这个人他想要更深入的理解你哦，他觉得他对你的认知不够深的，他想要就是走进你的世界，去更多能够了解你。很快呢，他会对你采取行动哦，他要快速的去让这个感情更上一层楼。对你的热情好强哦，你是那么的吸引着他，他也想要吸引你，引起你的注意，想要你更多能够留意到他。想要让你们之间的关系呢变得更有趣好玩哦，就相处起来更多的这种欢乐欢笑声。给选到第二组，他对你接下来的计划哦。首先，他觉得你好有神秘感，对你的事情都很好奇，好想要更深入的理解你，走进你的世界哦。他想要让这个感情更快速的能够进展的，他现在心里是抱怨着，觉得这个感情发展的太缓慢了。所以呢，这个人他要就是很快会约你出来，然后呢更频繁的能够去见你，去找你说话之类的。他觉得你深深的吸引着他，令他念念不忘的。然后呢，他自己呢就觉得应该这个不公平哦，应该你也是要被他吸引这样子哦。所以呢，他要做一些更令你喜欢上他的事情，去引起你注意，去引起你的好感哦。他要让你们的感情升温，可以进入一个更有趣、好玩、更多这种亲密活动的一些的感情。看塔罗怎么说，给选到第二组。你要问的这个人接下来的计划还有哪些呢？一起来看，给选到第二组，他对你接下来的计划还有哪些呢？这个人呢，他想要向你表达他的感激、感恩之心哦。过去你为他做的，你为他付出的一切，他都看在眼里，他都记得，想要向你表达感谢。他觉得你就是完美了，你在他心中已经是完美了。他想要夸奖你，想要对你表达他对你的赞赏，他对你的欣赏。这个人觉得你好有魅力哦，他想要引起你更多的注意。不想要呢，就是你被很多人围绕着，就不知道你是否有注意到他这个无名小子在那个角落那里呢，想要引起你的注意哦，想要表达他的爱，让你们的感情可以升温更上一层楼哦，进入一个更浪漫的感情关系。他要推动这份感情前进哦，不想要再那么的卡了。他是会通过呢，向你表达更多他的关心关怀，去让你感受到他对你的爱，让一切过去不愉快的事情告一段落。他愿意放下他过去的情伤，然后呢，就是180%投入在这份感情了哦。然后呢，他呢会更多的对你敞开心房，去跟你有心连心之间的一个沟通。更把你看成是他自己人哦，为你付出哦。这个在2张都是在大肚子的哦，所以呢要注意哦，可能要奉子成婚还是什么？再看，他呢是一个很坚定，爱着你的心是非常坚定的，无论多困难呢，他都会想要用尽办法、用尽全力的去让你们的感情成功走到底哦。他会拿出他的勇气去克服一切障碍。给选到第二组以塔罗牌卡来看呢，他接下来的计划，首先呢要对你表达他的感恩感激之心。过去你为他付出的，你为他做的一切，他都是看在眼里的。然后呢，也有可能会想要找回过去的热情哦。
这个人他说他眼中是认定你了，他已经觉得你是一个很满意的一个对象哦，想要赞美你、夸奖你哦，把更多甜蜜的话说给你听。这个人觉得你太有吸引力了，是不公平哦。如果只是他一直被你吸引着，他也想要你也被他吸引着哦，就是大家互相吸引，这样子才是公平的。真的，他想要做点事情的去表达他更多的浪漫，更多的爱，令你能够更爱上他，为的就是要让这个感情更上一层楼哦，想要推动这个卡卡的感情，不想要跟你暧昧不清了，他想要跟你弄清楚你们之间的关系哦，甚至呢是有想要跟你结婚生子的那一种念头哦。这个人已经把你看成是他的自己人了，愿意跟你敞开心房去表达他心里的感受。如果他过去有情伤的话呢，他愿意放下过去的一切，然后呢全心全意投入在跟你的这段关系中哦。他决定了，就是放弃他的前任了，不再去想了，不再去谈了，心中就只有你，眼中就只有你哦。这个人好坚定的心爱着你的，他打算呢，他就是这个计划呢，就接下来有多大的困难，他都对你不离不弃就对了，除非你离开他，他是绝对不会离开你的。看字卡怎么说，给选到第二组。你要问的这个人有什么话要对你说呢？一起来看字卡，他有什么话想说？他说呢，就是亲爱的，他其实是刻意的去逗你的，他是刻意的去做那些令你吃醋或者是气你的事情，都是为了引起你的注意哦。他太想你，想到自己都要疯了，很想念你哦。请你别因为他过去做的事情而生他的气的。请你原谅他吧，大家就往前走吧，别再一直想着过去不愉快的事情。好想要把全世界都给你，他就是那么的爱你，全世界都愿意给你哦。每一个人都有负担，都有包袱的，包括他，他有在努力的。你呢？每个人都有缺点哦，他有在努力的改变他自己的缺点。那你有没有呢？他正在挣扎。不知道你是否也一样想着他呢？他好想着你哦。你们的感情，他觉得好像他比较爱你哦。他正在努力的想要成为一个更能够配得上你的人，更被你看得上的一个人。你的出现就是把天堂带到人间哦。他好珍惜每一次跟你见面、跟你相处的时光。给选到第二组一字卡来看呢，他说：“亲爱的，过去故意做一些事情气你，令你吃醋，都是为了引起你的注意哦，而不是刻意的想要去伤你的。请你原谅他吧，别再生他的气了，大家重新再来吧。如果你真的不能接受的话，他愿意为你改变哦，他全世界都可以给你。他好想念你哦，请你别再冷战，请你别冷落他了。想你想到快疯了，不知道你是否也一样有想他呢？在没有见到彼此的日子里，他是非常想着你，你是否也一样呢？他说大家都有负担，大家都有被包袱的，大家都有缺点，什么都一样的。但他有努力，他至少有在努力的去改进他自己哦。你呢？你有做过什么吗？他真的好挣扎的。他真的好想要成为一个更配得上你的人哦，令你更看得上、看得起的一个人，因为他实在很重视你们之间的关系，不想要失去你的，是你把天堂带到人间哦，令他感受到天堂的美好的，请你别那么残忍的去离开他，他想要把你留住哦。接着我们看给选到第二组，面对这种情况，有什么建议供你参考呢？抽3张一起来看，有什么建议呢？好了，出现的这一张牌卡呢，就是可以往更高处的去看待你们之间的事情哦，想得长远一点哦。事情不是你想的那么恶劣的啊，别想要看开一点的去看事情哦。再看还有什么呢？爱真的好重要哦，在任何情况底下，都要表现出自己充满爱心的那一面哦。别小看这个能量，它是很有影响，很能够影响身边的人。
再看还有什么呢？有很多的可能性可以发生的哦，你们之间的感情。所以呢，别只是认为自己没有选择，其实你是有选择的，你有很多的道路可以走哦。所以处理一件事情，再考虑一下是否还有其他更好的办法去解决呢？好了，这就是给选到第2组的牌卡分析，希望对你有所帮助，希望你喜欢。看有什么祝福语呢？祝你与对方的感情长长久久，走得长远哦。还有就是无忧无虑的，就是保持清静的去过每一天。谢谢收看，我们下部影片见。如果喜欢，请不要忘了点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有留言哦。拜拜。Hello，给选到第3组，感谢你的到来。这条这么的主题是，他对你接下来的计划是什么呢？抽神谕牌卡一起来看，你要问的这个人，他接下来对你有哪些计划？抽一张主题牌卡，给选到第3组的你一起来看，他对你接下来的计划是什么呢？好了，他想要与你有心连心之间的一个沟通哦，他会创造机会的去跟你有更多亲近的时光，要跟你把心里的话说给你听哦。这个人他会弄好他的事业，弄好他的收入方面的，让这个感情不会因为面包问题而成了问题。他要把新的爱，崭新的自己拿出来给你哦，给你知道他已经改变了，他过去有什么不好的、不对的地方，他已经愿意改变了。这个人呢，他就是那么的爱你哦，他想要你把更多的爱留给你自己的。给选到第3组，他对你接下来的计划，首先呢，他想要创造更多的机会去约你，去找你，有更多单独独处的时间的，去跟你有之间心连心之间的一个沟通哦。想要把诚实的内心话说给你听，同时他也想要听听你内心真实的想法哦，想要与你好好的坐下来谈谈你们之间的关系。他不想要再因为面包的问题去影响你们感情发展了，所以呢，他这个计划呢，就是打算呢，要弄好自己的事业与收入的，会令你见到他是一个可靠可信的一个人，以一个崭新的一个样子带给你哦，令你对这个感情更有信心的去相信，这个感情是行得通的，是有一个美好的将来的。他非常的爱你哦，他想要你就是更多的能够照顾好你自己的，他会更多的去说一些灌输给你一些知识的，去帮助你可以过得更好的日子哦。看塔罗怎么说，给选到第3组，这个人对你接下来的计划还有哪些呢？看塔罗有什么补充？对你接下来的计划。好了，他已经认定你了，他会给你知道他的计划，更有条理的，有时间安排的方面，就更细节的那样子的，去可以给你看到更具体他的计划是什么哦。再看，他呢想要解决你的问题，解决你的苦恼，到底你在烦什么呢？想要做一切的事情哦，去解除你心中的苦恼烦恼。他可能会暗中行事的，不让你那么明显的看见他对你的帮助哦。他觉得也不想要你心里有负担的，就是当他给你太多的帮助，你也许会觉得不好意思，所以呢，他就会想要偷偷摸摸的去暗中给你帮助哦，给你帮忙的，去解决你心里令你难受不开心的事情哦。如果有什么人中伤你的话，有什么去嘲笑你去说你的人呢，他会帮你出头哦。他为的就是创建更光明的将来，他真的很想要将来的日子都有你的陪伴，都有你在他的身边，会给你知道他对未来的计划是什么哦，就是那个幸福美满日子的计划哦，想要与你组织一个幸福美满的家庭生活的。因为每当他独处夜深人静自己一个人的时候，对你的想念特别多，令他白发都多了几条。
所以呢，经过深思熟虑，他觉得还是有你在身边比较好哦。他想要更多的站在你的角度去为你着想，为你设想。他已经改变了，他已经变得更成熟了，更懂得去为别人打算，为别人想哦。他对你的热情好强的，所以呢，就算要他遍体鳞伤，也要守在原地不动的，一定要等到你为止哦，不想放手，不想放弃。他知道是有难度的，但他不会因为有难度而放弃哦。同时因为你是一个宝哦，有好多的人就是想要争夺你的，但他不会因为这样子而退缩，他要为了你呢拿出他的勇气，去争取跟你在一起的日子。给选到第3组塔罗牌卡来看呢，他接下来对你的计划，首先呢，他会更具体的让你明白他对未来对这段感情是什么计划哦，就是要跟你幸福美满的过日子的，就是那么简单哦，就很具体的给你知道这个1年后、1个月后、5年后什么计划之类的，他会给你一个清楚的一个画面哦。他发现他自己实在不能没有你的。所以呢，他想要做更多的事情呢，去引起你的注意，去可以做一些帮助到你的事情哦。想要与你有更多心连心之间的沟通，想听听你内心在苦恼的是什么。他好想要走进你的世界哦。他现在已经变得不一样了，他已经变得慢慢的被成熟起来，懂得为你着想。所以呢，他不一定会很明显的去做一些帮助到你的事情，他会暗中行事的。因为呢，他不想要你心里有负担哦。尤其是如果有人伤害你的话，他会为你出头哦。他就是要创建一个光明的未来，让你去相信你跟他在一起是安全的，是幸福的，是美好的。要他遍体鳞伤，他也会要守着这份感情哦。他知道不容易，但他不会因为困难而退缩的。你是一个宝哦，大家都很想亲近你，大家都很喜欢跟你在一起，但他不会因为这样子呢，就是放手的，他想要争取他的爱你的资格。看字卡怎么说，给选到第3组，这个人有什么话要对你说呢？一起来看字卡，他有什么话想说？你已经拥有了他的心，他整颗心都给了你，不知道你要不要呢？你不用做任何的改变哦，最原始的你已经是在他眼中很完美了。如果不跟你说话，他会疯的，你不如杀了他吧，请别那么的冷战，请别那么冷落他。他希望他还没有失去你哦，请你别放弃他，你把他抓狂的一面、疯狂的一面带出来了。无论发生什么事情都好，你在他心中永远有一个位置，他永远都不会忘记这一段情。他正在累积他的勇气，要自信满满的走向你哦，给他一点时间。他觉得你是一个好棒的人，他引你为傲，感觉你是一个很值得骄傲的一个人哦。你就是那么的欺人，你明知道他不能没有你，你就是拿着他的弱点去伤他，不是伤他，就是去玩弄他，这是什么玩弄就是你明知道他不能没有你，你就刻意的就是跟他保持距离，他觉得你太欺人了，这也是在跟你逗你吧。给选到第3组字卡来看呢，他想要对你说，你已经拥有了他的心哦，你已经把他的心偷走了。你在他眼中是那么的完美，你不用做任何的改变哦，就只是需要改变了你对他的态度啊，就是别那么的冷落他。他希望与你有更多交流，更多的沟通，因为他好想念你哦。如果你要跟他冷战，你不如杀了他吧，这个感觉太难受了。他希望他还没有失去你哦，请你继续的，就是给他机会，再考虑一下他真的是一个不错的人，他真的会对你好，你一定不会后悔这个决定的。是你把他最疯狂的一面带出来了，如果不是你的话，他也不知道自己有这一面哦，自己有那个为感情疯的那一面。无论你们感情怎么样都好的，他知道你在他心中永远有一个位置的，他永远都不会忘记这一段情。给他一点时间哦，他一定会向你行动的，他要鼓起勇气，自信满满的走向你。他觉得你是一个很好条件的人，是一个很棒的人，他为你感到骄傲。
就他觉得有时候你蛮欺人的，你明知道他不能没有你，你偏偏就不要跟他说话，这样子对他也是一种折磨哦。接着我们看给选到第3组，面对这种情况有什么建议供你参考呢？抽3张一起来看，有什么建议呢？好了，这张牌卡呢，就是多一点的考虑哦，考虑一下对方吧，确保你做的行动是经过深思熟虑的，再想一想，花点时间去考虑清楚吧。再看还有什么呢？要诚实的面对自己的心哦，你内心的声音是什么呢？不要因为什么面子之类的这种事情呢，去违背你心中真实的渴望。再看还有什么呢？可以与对方一起坐下来商讨对未来的一些想法、计划是什么哦，看是否能够达到一致的，多一点的跟对方谈谈，聊起对未来的幸福美满的这个愿景。好啦，这就是给选到第3组的牌卡分析，希望对你有所帮助，希望你喜欢。看有什么祝福语呢？祝你的愿望、梦想都能够顺利的实现，还有过一个你要的人生，你满意、你喜欢的好日子。谢谢收看，我们下部影片见。如果喜欢，请不要忘了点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有留言哦。拜拜。